Hello， 大家好，欢迎来到惊奇笔记。今天讲一讲来自美国的劫机事件。看过《越狱》的小伙伴们应该都对这个名叫查尔斯的慈祥老人记忆深刻。与 Fox River 中其他的罪犯不同，他总是一个人安静地待在角落，死的时候也是充满了悲情。从外表来看，他与犯罪完全不着边际。但不可否认的是，他确实就是一名江洋大盗，因为劫持飞机最终被捕，而劫持数额高达500万的美金，最后都没有被警察找到。而他的原型正是美国历史上最著名的大盗 D.B. Cooper。当然，现实中劫持的数额并非500万，而是20万美金。D.B. Cooper 世界上第一个成功劫机的人，这位充满神秘的大盗，没人知道他的真实身份，也没有人知道他最后究竟去了哪里。而这次的劫机事件是全球迄今为止唯一没有结案的劫机事件。在他之后，也有不少人模仿他去劫持飞机，但最终只有2种结果：一种是拿到钱没跑了，第二种就是没拿到钱就被立刻逮捕了。无一例外，全部都以失败告终。而 Cooper 的这次劫持飞机，也促使了全世界建立了飞机场的保安制度。时间回到1971年，1971年的11月24号，一个看似普通的中年男子戴着一副墨镜，提着一个黑色的公文包来到了机场。他用现金购买了305次航班，一张从波特兰飞往西雅图的机票。在填写信息的时候，他在填写名字的地方写上了丹 Cooper， 而这个名字却在后来被媒体误传成为 D.B. Cooper。当时的美国机场没有什么安检、信息核对之类的，基本上只要是掏钱就可以上飞机，而且就当时来说，一张机票也是价格不菲。上了飞机之后，他坐在了飞机的18C 的位置上，安静的在那里等着飞机起飞。飞机起飞之后，他跟空姐要了一杯苏打水，然后把一张便条顺便递给了这位空姐。因为当时坐飞机的都是有钱人，所以航空公司招来的空姐也都是面容姣好的类型。空姐当时接过便条，以为这个人是来搭讪的，所以想都没想就把便条收了起来。过了一会儿，这个男的看飞机上的全部人都没有反应，他就猜可能这个空姐根本就没有看他给的纸条，所以又把这位空姐叫来，告诉他让他最好看看刚刚收到的纸条。见到这么执着的乘客，他也没有办法拒绝，无奈之下，空姐只能从兜里掏出了便条并打开查看。这一看便把空姐吓了一大跳，纸上写着：我的手提包里有1枚炸弹，如果必要的话我会用到它，这架飞机已经被我劫持了。就在惊慌之时，神秘男子招呼他在自己身边坐下，惊恐万分的空姐只能照做。坐下之后，只见他缓缓打开自己随身携带的公文包，空姐定睛一看，一个计时器和若干根线，还真是炸弹。神秘男子叫他不要慌张，并且告诉他：你跟你们机长说，我要在下午5点前拿到20万美元的现金，没有任何标记的钞票，放在一个背包里。我还要2个降落伞，2个备用伞。另外，降落时我希望看到一辆装满燃油的卡车停在跑道边上，随时待命给飞机加油。如果有人想要耍花招，我就会立刻引爆炸弹。机长在得知此事之后，立刻通知航空公司。航空公司决定用20万美金换取其他乘客的安全。在准备这些东西的时候，飞机在西雅图的上空盘旋了2个小时。在这期间，Cooper 沉着冷静，并彬彬有礼地和乘务员们闲聊了起来。下午5点39分的时候，飞机平安降落。Cooper 命令一位空姐放下飞机尾部的舷梯， FBI 探员将钞票装在了一个帆布包里，和降落伞一起送上了飞机。Cooper 也很爽快地让36名乘客和一位空姐安全下了飞机，但依然劫持着其他4名机组成员。期间 FBI 探员和美国航空公司管理局官员曾要求登机谈判，但被 Cooper 断然拒绝。在 Cooper 的要求之下，机场为305次航班加满了燃油。一名空姐回忆， Cooper 还曾经向他详细询问了自动舷梯的使用方法，并质疑了空姐关于飞行途中不能放下舷梯的说法。这里说明一下，这架波音727飞机的登机口并不在飞机的2侧，而是在飞机的尾部。随后 Cooper 拿起机舱组人员专用的内线电话，告诉机长他的计划。他要求飞机飞往墨西哥，而且必须保持在3000米的高度，并且速度不能超过278公里。这里涉及到了一个问题，那就是波音727作为喷气式飞机无法保持低速飞行。但 Cooper 很坚定地告诉机组人员，这架飞机是可以做到的，并且警告他们千万不要耍花招，否则自己就会立刻引爆炸弹。晚上7点46分，飞机再次起飞，4名机组人员全部被 Cooper 赶进了驾驶舱。15分钟之后，在飞机飞到路易斯河流域的时候，驾驶舱内亮起了红灯，显示飞机尾部的登机门被打开，也就是说 Cooper 准备从这里逃离。机长透过舱内的电话询问他是否需要帮助，他仅仅回答了一个 no。
之后便消失得无影无踪。之后，警察对当时机长标记 Cooper 跳伞的地方进行了大规模搜查，但却一无所获，而被标记的现金也从来没有出现在市面之上。就当调查人员以为 Cooper 带着这些钱人间蒸发之后，1980年，一位少年在哥伦比亚河畔旁不经意间找到了29张被烧过的钞票，后经证实，正是当时赎金中的一部分。调查人员喜出望外，认为抓住了重要的线索，随后在这个地方展开了大规模搜查，但仍然是一无所获。直到2016年 ，FBI 彻底放弃了此案的调查，因此这件事儿也成为了联邦调查局历史上的未解之谜之一。在案件发生之后，警方也曾逮捕很多嫌疑人，经过一一排查，这些人全都不是 DB Cooper。FBI 也曾推测说，这个家伙可能是个大兵，因为跳伞在当时只有士兵有机会接触。他如果能够熟练地使用降落伞，那么他应该有从军的经历。也有过这么一位叫做罗伯特·拉克斯特劳的人，曾经写过神秘的信件，称自己就是 DB Cooper。根据调查，无论是从年龄还是外貌，他都是最符合的嫌疑人，并且他曾经有过从军的经历。但是在得出结论之前，这个人便因为心脏病去世，缺少证据的警方也只能就此收手。DB Cooper 留下的大胆劫机和失踪成为了最神秘的案件之一，直到现在都有人称之为传奇。那么对于这个事件，你又有什么看法呢？咱们评论区见。好了，这期的时间就讲到这里，咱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